是你，谁在考上？不是我，当不承认是吧？今天让我把你们揪出来，你们可就完蛋了。阿伟，是你吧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应该不是他。回来了，你干嘛来呀？去游泳啊！家里怎么这么冷啊？这么冷的天游什么泳啊？这天冷吗？婉儿，那就是你喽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婉儿，空调别开太低哦，要感冒哦。哦，儿子，那就肯定是你。你别冤枉我。我冤枉他了吗？空调开这么低啊！阿伟，体温正常，不是你。婉儿，体温也正常，也不是你，那么就是你儿子。你看你多烫，就是你，睡觉不盖被子，你不感冒谁感冒？怎么会感冒呢？马上去给我做核酸。